装空调了？咦，你那38度的空调吹着不得劲吗？你有钱别懂的吧？这效率也高啊！这叶子订了几个2万块要给你装了。那还不快啊？这有钱，这连啥都快。补完了吗？补完了。热的呀，你都不补到化这个吗？你这补完？咦，我既然去了，我还不补完。你找是多少？哎，我有了，我放3、4个，我也要随便煮饭。啥意思呢？你放3、4个，那包子只能放1个，你放多了，大的到面用还得多。我想了，他不一定出不出来，咱随便整去吧去了。赶紧上点屋感受感受。走，我去感受感受2万的。2块。咦，这是不一样啊！咱溜溜的。2万不2万2块。咱这钱花哪好？那是嘞。光老子几千块钱花了。哎，2万。那插座咋弄呀？那插座啊？插座啊？插座啊？我买回来了，我装了一下事儿，用着的。家里装好了，这小事看中不中。一会儿叫插座装上。热的我刚泡了2瓶，在地上墩儿，就是你看我摔不来。面皮嘞？哎，这。是啊，我也泡面皮，咱炒2瓶吃的，我也吃不来啥吃的。这个你放了了？啊，我放了了，咱一直调料。这个咱一会儿我就调调。好。这门关着吧，拉2块钱，等下都关掉，省点电，别一直给这开着。我在家想不想？这一天接回来，他不得，我得好好的睡一觉，夜里都睡不着黑了。我感觉那38度空调也可以，也不是不娟，来过来吃西瓜热的。咦，这个可是的。这切西瓜了啊！这西瓜干净。吃西瓜。真的凉吗？给凉了。哎，拿这儿凉。我也能凉，可得劲。我叫大锅肉，那青椒味的，还有几个倍儿猛插青椒肉的。我掐了，我昨儿不了把我看时间着。你又跑哪去了？哎呀，北美苗黄1杯，哎，然后有13、14个倍儿吧。那时候可小，我想让我掐，我也要天天再掐的，我忘了。我掐了。掐了。该掐了。凉，肚子长高了呀。妈，哎，这面皮中了。中了2块呗。泡多少吧？那也泡一叶子嘞。那黄瓜洗好了还没有切嘞。那呢？哎，我又切了，你别管它，你去躺那边。这今天淘好了哈，跟那一用着来讲，青椒2切了切溜啊。行，好，你别管它。用温水调料汁儿，放点盐，弄点料，再放点鸡精。这芝麻酱不能少啊！耶，给剩个底儿啊，兑点水涮涮它。给它搅搅，面皮倒里头。黄瓜、金芽叶不能少，几个金芽叶吃得劲。放点凉拌汁儿，再浇点醋，放点油、香油，再叫我调好的料汁儿倒里头。这辣椒油的味儿真香。好了，看比我自家吃吧。爸，来面皮儿，咋啦？不吃？张麦，吃饭。我等一会儿。走。妈，吃饭。来吃饭去走。给你吃吧，热的很。凉凉的，凉凉的。不是今天。不今天不。就孩子金叶叶多好吃啊！你看成天还不吃金叶叶。看你爸考虑的，你爸不起来吃饭。我吃饭了，等会儿。早睡吧，而且这没睡饱热的。你看，我跟你说，你吃饭，你别个找个媳妇儿了，人家吃金叶叶，你不吃金叶叶。这不是啊，他不吃你家不吃。人家不很吃，自该上。